日本方面则是遭遇天灾祸害。日本南部过去一个星期连降暴雨，结果在长崎市引发土崩。画面中可以清楚看到一栋高坡上的房子因为泥土流失，最终不堪负重，整个倒塌了下来，压垮了下头的房子。唯一值得庆幸的是没有人因此受伤，因为当地居民早已经在数天前被撤离到安全地点。日本气象局已经向鹿儿岛、熊本县、大分县和宫崎县发布了暴雨警报。